今仔日伫中山堂有台北文化奖的颁奖典礼。今年得奖的两位文化人，一个是长期用无共媒介伫咧推广文学的诗人陈其基，另外一个是甲国家也有台湾本土戏剧结合创新的台湾竞赛邱春泉。我极目眺望不知名的远处，孤鹰立响在天空。甲台湾国家团也个民族歌手合作，陈其基将伊写的诗念出来。伊出过16本诗集，甲10多本文学评论，嘛透过无共媒介推广文学，今年得到台北文化奖的肯定。得奖固然欢喜，努力更为迫切。我会继续写我未完成的诗，继续尽力做我能做的文化的事。另外一个得奖的是台湾竞赛音乐家邱春泉，伊捌伫中国上海甲新加坡发展，23年前来台湾，将台湾传统戏剧甲国乐创新结合。一年前，伊甲歌仔戏剧师郭明峰合作，重新用国乐编曲郭明峰的歌仔戏作品。那我当时就把它弄成我们一个大型国乐团的这样一个音乐会，不仅仅是纯粹是为唱家做一些伴奏，更丰富它有些唱段的我觉得也有很多国乐伴奏的发挥的空间。邱春泉表示，歌仔戏的歌拢真好听，透过这种大众戏剧，嘛会当将国乐推广予更较侪台湾人认捌。记者林书社桂林台北报道。